自从前足协主席、国乒功勋教练蔡振华离开体育系统，到中华全国总工会上任新职之后，关于谁将接替他，一直是球迷们想知道的事，甚至一度有流言说姚明将出任足协主席。当然了，最后证明那只是人们开的一个玩笑而已。数周前，某网站曾经做了关于谁是你心目中的足协主席的投票，在徐根宝、孙文、高洪波、范志毅、贾秀全、郝海东、孙继海、李铁和张吉龙这几位候选人中，得票前三位是张吉龙、郝海东和孙继海。不过现在看来这三位可能都没戏了，原因就是近日出现在体总官网的人员调动名单，可以看到副局长除了之前的高志丹、李颖川、李建明之外，多了姚明和杜兆才两个人。和足球相关的是杜兆才，球迷熟知的他第一个身份是足协党委书记，其实他还有另一个身份是体总局长助理。此番杜兆才升为副局长，显示了体总对他的信任，外界也猜测他应该就是足协主席的人选。不过如果杜兆才真的上任足协主席一职，那可能稍微有点尴尬，因为他如蔡振华一样并非是足球出身，而是冰球。蔡振华是乒乓球，从杜兆才的简历可以看到1976年11月至1982年7月他曾经先后在吉林冰球队、八一冰球队打球。不过不管过去他是从事什么项目，只要他能将中国足球带入2022年世界杯，就将获得球迷的热爱。而对于足协内部来说，对杜兆才的上任也有了心理准备，因为自从他去年6月上任足协党委书记以来，实际上已是足协的一把手，而这也意味着如果他真的上任，也不需要过渡期，可以直接开始工作。